我也没有拿去挥霍呀，我这不是拿去投资了吗？投资你说结果。到这，我火气又大了。前阵子玩股票，现在首付都没了。其实股票跟投资这事的话，也真的不是挥霍呀，这也是一种投资呀，这投资肯定是有风险的嘛，对吧？然后后面呢，我就想着说，既然我们两个学历并不高，就想着说去报个成人自考，考个本科，说不定以后能找到更好的公司。去拿到更高的工资，那对我们未来也更加有希望。他偏不，他说什么？觉得我在浪费时间，在浪费金钱，整天折腾个没的。是啊，你去成人自考，然后呢，就6、7点钟打扮得漂漂亮亮的，穿身漂亮的衣服，然后就化个漂亮的妆，然后就出去到11、12点才回来。都不知道你是跑去成人自考了呢，还是跑去约会了。我不天天都这样打扮吗？你非得说我晚上才打扮那么漂亮？那我觉得你去上课也真的是不用打扮呀。不是，你陪他一起上课不就得了吗？他又不去上课，整天在家里，下班回家一脱鞋往房间一躺，就呼呼睡大觉。我那天就刚好出去工作了，回家还要买菜、洗碗、做饭，搞这搞那的。然后那天自己切菜还割到手了，流血了，都没人关心，没人管。然后婆婆呢，就不知道实际的情况，就叫我做这做那的。我那天特别累，我需要你的帮忙。你呢？你在干嘛啦？在睡大觉？那我睡着了，我也真的不知道这些情况啊。你从一开始，你整天就是只忙着自己的事情，整天你们一家子人都没向着我，成天使唤我。我还没过门，这合适吗？这个事情就因为你不生小孩啊，所以我爸妈都针对你啊。那我们现在一没钱，二没房，什么都还没，什么大事都没干成，现在就要生小孩子，你能不能为以后我们的小孩子负点责任心啊？其实我真的觉得你的事业心太重了，我就比较真的喜欢平平坦坦的，就平平淡淡的这样过一辈子。好，听明白了。你是怎么着？还打算娶她吗？其实我是一直都很想娶她的，就她想要尽是快的跟她她要结是婚。不生的话，娶吗？其实我也没有不生，我只是你想先别要。说话呢，不生你又要她吗？还不娶生的吗？话，我觉得我会承受父母很大的压力。我再问一个，我只是假设啊，姑娘你别介意啊，跟你没关系，完全是假设。假设这姑娘不能生，你还娶她吗？会，我还是会娶她，真的假的？真的。哎，那就这个就好办了啊，因为你要跟来自他们那个地区的人聊天，这个事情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。刚才你说你还是要生的，对吧？是的，打算什么时候生啊？我想有了自己的房子，有自己的空间，就是因为他安于现状，然后他老是说我太有事业心。其实你看我，真的，我从一开始其实我就是一个小女人似的，说啥听啥的，慢慢把我磨练成一个女强人的。我做兼职模特嘛，其实真的整天到处跑，就像我住在广州，几乎整个广州被我跑遍了。可是这个你反而真的在完你全眼里不用这么做呀，啊，你就在家里当个贤妻良母不就完了吧？你说我你们就好真的好就是的，说，在家里然后伺候公婆，然后给我生几个小孩，是吧？啥事都没有了。那我不是为你分担一点压力吗？不，你现你总在有说这你个自己条压力件很吗？大。我们自家是有房子的，就然后除了就算房子是，之外，你工作怎么样啊？我工作还行吧，我看看就你反这正资也料够啊，开支。网游开发，是的，就IT，你是做技术还是做运营的？做运营，是，怎么样收入？还行吧，就也就几千块钱吧。就让他给你生一堆娃。那其实的话，那因为我家有房子，其实就只是解决一个吃的问题而已。那一个月几千块钱不够吃吗？那是够了。那我就觉得说，目前也挺好的呀，这个状况。反正家里又有房子住，又没啥生活压力，然后我每个月还拿个几千块工资，是吧？